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咱们今天就给大家带来这个消防车游戏。Einsatz für ELW LF 24 TLF 1。咱们等我们的小伙伴上车。啊，咱们这一个速度是不是非常快，是吧？比他们快了好多好多。哎，这个光头强想干嘛？咦，这是咱们的老伙计是吧？我还看这光头强想干嘛？咱们这个副驾驶一直都是坐这个伙计的。好，咱们从完左转弯，跟着这个指挥这走。一般有这种有咱们这种指挥车的，出去的话，一般都不是小的火灾或者是车祸什么的，都是一个稍微比较大一点的这种事故。看看这个火光啊，也是挺吓人的，但是还好啊，只要是这种小。这种汽车着火的话感觉还好。人到没到齐？人好像到齐了，咱们下车。咱得把这个东西先倒过去。哎，怎么倒不动？抱不了，哎呀我去，这尴尬了。哎，这个要换个人是吧？咱们是抱不了，但是别人能抱得了。哎，咱们不是做苦力活的人是吧？哎呀我去，这自我安慰来的啊。咱们等他们把我们这个水管接好，因为的话你要靠咱们接的话得花多久，咱们这里有用的话直接让他们接好，然后咱们再上去啊。这家伙不是去接接管子的。哎呀我去，不接管这里再走来走去的弄啥去了。哎哎，你管那没弄好嘞。哎呀，算了算了，这个要接到消防车上面。对，然后还缺一根管子啊。对，然后咱们把这个管子先接上，然后咱们还缺一个另一个东西，缺一个那个枪头，水枪枪头。哎，这咋回事？这个好像不对呀，为什么它还有这个不接的那个东西？咱们得过来找这个。但是那个东西跑哪去了？不会在后面的这个消防车上吧？这个接头不行。得换一根管子，那个接头不对的。好，这个枪头是最厉害的，是吧？
咱们今天让他们来灭火，咱们在边上看一看吧，是吧？但是最后还是没忍住，自己还是上去了。天生的苦命是吧？好了，小伙伴们，咱们这一期视频就给大家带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